冷气除了自己买可以用租的吗？日韩现在流行的家电租赁服务也在台湾哦。有电商平台跟知名电器品牌合作，推出了全新的电器品，以租代买。像是一台大约是35,000的冷气，租约7年，一个月租金670，但是7年下来是超过50,000，比原价还要贵20,000多，依然吸引租屋族。另外有共享出租平台，可以出租电器给其他有需要的人，超过20,000多人使用。回到家就把电器全打开，接着再将外出服放进电子衣橱里杀菌除臭。但若想再添购其他大型家具，就怕一次伤荷包难下手。以前这台洗干衣机原价要价10,000多元，不少人都无法一次花大钱买下手。但现在电商平台就推出以租代买方案，一个月只要2399，让消费者能减轻负担。电商平台以租代买服务，租用全新家电，每月最低签约有找，但价格上真的有那么省吗？以这台原价35,400元的冷气为例，每个月租金670元，一年下来要8040元，而租约7年下来总共要56280元，比自己买原价贵上20,000多。因为我虽然说我多付了一点钱，但是我不用打电话去排队，然后请人家来帮我洗洗冷气，而且他是每年会固定就有人来过来帮我们家清洁保养的，对，所以我就觉得也还好吧。租屋族表示，全新机以租代买，现阶段负担小，加上签合约有保固，含保养换耗材，虽然比原价贵，但合约期满就能得到机器，等于省了维修隐形费用。我们有租金的收入之外呢，其实消费者粘着度也会变得很高。以这样子的就是租赁家电的方式呢，其实很多消费者他反而就是入手变容易了。置物清洁机。用不到的家电通通可以放在共享平台，还可以自定押金。民众在网络平台上放二手机器，租期一次3到4天，费用签约有找，深受厂商和学校办活动欢迎，超过20,000多人使用平台。就是这个平台上面的人数，它是一直稳定的在成长的这样子。会员人数一直在成长，那平台上的家电也是，目前有3000多台的家电在全省各地。用租代替购买，使用者能省下大笔费用，在这个电价高、物价涨的年代，也成了一种新商机。记者张雪王嘉庆台报道。